用料准备：鹌鹑蛋150克，八角2个，香叶4片，桂皮2个，花椒2克，蚝油2克，酱油5克，食盐3克，白糖3克。第一步，鹌鹑蛋清洗干净。下锅煮15分钟。第二步，把煮熟的鹌鹑蛋捞起，剥壳。第三步，锅内热油，加入花椒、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白糖，加水没过鹌鹑蛋，加入蚝油、酱油、食盐煮30分钟后，即可装碗食用。